这团黑影的手里居然拿着一把刀，直冲床铺而来，而且看都不看就直接往床上一刀劈了下去。我背脊发凉，因为如果那里躺着的是我，头可能都被砍下来了。没人，被摆了一刀，205跑了，应该是听了503怂恿的。不过放心，他们只有死路一条。一共跑了几个人？107跟115已经被我杀了，其他人的话他俩还在杀，只能确定205跟503跑了。快找，时间不多了，去吧。好。夜晚熄灯后，宿管突然在群里发信息：突击检查，各位同学请开灯，不然按外出过夜上报违纪。我正要去开灯，503的同学却突然私信我说：别开灯，他是在确认哪个寝室有人。503用的是单人旁的他，可我们宿管是个女的。我马上回信息问他：什么意思？难道他？是的，你没看错，我指的不是宿管，而是杀人犯。你怎么知道的？你报警了没？报警了，反正你别开灯。他根本不多解释的态度加重了我的怀疑。我们这群放假还留校的学生都是因为挂科太多要被劝退的，学校网开一面让我们集训重考，但条件是要接受军事化管理，这意味着我们一次违规都不能有。恰好规则里就有一条，集训期间必须要在宿舍里过夜，而为了不让我们玩闹在一起，宿舍是每人一间的。昨天大家搬进来的时候自由选择了宿舍，正因为住得分散，我跟所有人都比较陌生，甚至记不下名字。但我记得有个同学比较活泼，他就住在107，我把他的微信找了出来，发信息问他：你开灯了没？我听说有人杀了宿管，让我们开灯是为了确认哪间寝室有人。可笑至极，503那家伙在集训中排名倒数，而我们是有及格率的，你要是违纪，那他不就少了一个对手？我恍然大悟，原来如此。503也太恶毒了，杀人犯什么的确实不合理，太违和了。想到这，我伸手去按电灯的开关，可就在此时，我却突然想到一件事。我并没有告诉107是503说有杀人狂的。我伸出去开灯的手又缩了回来，宿管的信息马上又来了：还不开灯的，即将进入考核了。我犹豫不决，503说的确实太离谱了，什么杀人犯，为什么要杀我们，他没有一句解释。会不会他也私信107了，所以107才一开口就说出他了？我正想问，但503又给我发了信息：一楼有两个同学我都告知过，但他们不听还质疑我，恐怕已经遇害，杀人犯肯定是从一楼往上走的，快躲好。果然是，他也私信过了，那我对107的怀疑不成立了。只是接下来107的一个信息让我不得不重新怀疑起他。对了，你住哪个宿舍？没开灯也没关系，我在一楼，跟宿管说一下就好。我顿时觉得毛骨悚然，这个信息之前我还能相信握着手机的是107本人，但发出这个信息的绝对不是他，因为他是知道我住在205的。难道正如503说的那样，在这么短的时间里他已经遇害了？为了印证这一点，我马上翻出背包里的备用机，打开微信小号，跟自己的账号开了视频，然后镶在书架上，让后置摄像头瞄准宿舍门。做完这一切，我一边开门出去，一边给107回信息：我住205，躺床上了，刚刚又被503摆了一道，确实没有下去开灯，你帮我说一声吧，谢谢了。我来到211宿舍，开门进去，还好我昨天刚搬进来时无聊，整层楼都走过一遍，才知道211的门锁坏了。我进了屋，掏出手机一看，205，寝室门居然被打开了，速度也太快了吧！我前脚刚走，后脚就有人进去了。但凡我走得慢那么一点点，那我可能就死了。想想都头皮发麻，因为没有开灯，所以我只能看到一团黑影。但问题是，这团黑影的手里居然拿着一把刀，他身形矫捷，目标明确，直冲床铺而来，而且看都不看就直接往床上一刀劈了下去。我背脊发凉，因为如果那里躺着的是我，头可能都被砍下来了。503说的是真的，我们宿舍真的混进杀人犯了，但为什么？我们只是挂科而已，又不是十恶不赦，为什么要对我们无差别杀戮？在扑空之后，黑影似乎弄明白宿舍里并没有人住了，所以他掏出手机，屏幕光打在他脸上，但他戴着口罩，
我仍看不清他的相貌。很快，我收到一条来自107的信息。你不是住在205吗？果然，503再次说对了。107确实已经遇害，他的手机被杀人犯给拿走了。我自然是不敢回复他的，但他却继续发信息告诉我说，躲起来也没用的，今晚的事比你想象的复杂多了。那时的我只想逃命，也没有把这句话放在心上。但其实事情真超出我的预料了，因为在视频中，我看到门外有人探镜头来看了一眼，走廊有微弱的灯光，所以我能清晰地看到这个人穿着警服，戴着警帽。503说他已经报了警，果然也是真的啊，太好了。我迫不及待想要看到他冲进宿舍，把持刀的歹徒拿下。可是让我无比惊讶的是，这名警察慢悠悠地走进了宿舍，跟杀人犯并肩站在了一起。我都懵了，我马上就知道原因了，因为他俩居然开始说话了。我也及时按下了录屏。没人，被摆了一道，205跑了，应该是听了503怂恿的。不过放心，他们只有死路一条。一共跑了几个人？107跟115已经被我杀了，其他人的话他俩还在杀，只能确定205跟503跑了。快找，时间不多了，报警的事就不用担心了，去吧。好，我问问他俩什么情况，尽快把人都找出来。他们就这样一边交谈一边缓缓走出了205宿舍，而我却目瞪口呆。原来他们有三个人，加上警察只会更多。此时我唯一能相信的恐怕只有503了，但仔细一想，这人其实也有问题，他为什么会知道那么多？我都不知道我们为什么会被杀，更不知道凶手是什么人，而他甚至开始提前防御，还有功夫警告我们。我马上给503发去信息。他们是什么人？为什么你会知道那么多？我还知道怎么活下去，现在包括你我在内只有6个人还活着，我们要聚在一起才能成功。那你们在哪里？这样按下发送，却猛然想到，如果是我收到这样的信息，我一定会怀疑对方是凶手之一。就像刚刚107问我住哪个宿舍，就像宿管让我们所有人都开灯，甚至503这句我们要聚在一起都非常可以。我删了原本的信息，转而冷冰冰地直接问他，你是凶手吧？而他的回复则是，完了，难道503也遇害？如果他都死了，那我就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好了。毕竟我对今晚正在发生的事一无所知。但是好在事情并没有这么糟糕，因为503又继续发来一个信息。你很聪明，我不该傻子玩，进去来吧，我们一起想办法。原来他刚刚是在测试我，倘若我轻易地告诉了他我的地址，或者说要去找他，那么他就会舍弃掉我。我被拉进了一个微信群里，里面一共只有4个人，除了我跟503之外，还有308和511两人。可是不是有6个人吗？好了，人齐了。首先我明确一点，我们都是隔着屏幕，完全不知道对面是什么牛鬼蛇神的，所以今晚的第一大忌就是见面。无论是谁想要知道你的藏身地点，都可以直接把他视为凶手。而今晚我们要想活着，就要像猫捉老鼠一样躲起来，所以最重要的是弄清楚凶手到底有几个人。凶手有3个，但问题是有一个警察站在他们那边，所以大家千万不要再报警了。什么？你确定？我也不多解释，直接把刚刚录下来的视频丢了出去，他们都默默看视频去了。奇怪的是，一直没有在群里说话的511突然申请加我好友，我自然是立刻通过了。他也没有啰嗦，一开口就是极具震撼的一句话，视频里戴口罩的那个人就是503。什么鬼？画面那么黑又戴着口罩，你怎么认得出来的？我会用手机调光，你看这个。本集结束，小七期待你的订阅和评论。你心目中的凶手是谁？盲猜一下，赶快评论区留言吧。